我叫张烨，今年35岁了，是一名外卖员。我出生在湖南山区的一个小村子里，家境一般，但家庭氛围很好。爸爸总是说我们是穷快乐的一家人，我也深以为然。爸爸那一辈吃过不少苦，他是4兄弟姐妹里最小的，和2个哥哥、1个姐姐感情非常好。但随着爷爷奶奶相继去世，大家各奔东西，聚在一起的机会几乎没有了。大舅在老家种地，二舅在村里放羊，爸爸去县城当保安，大姨全家迁居到了新疆，各有各的生活，平时的联系也越来越少。我高中毕业后就出来打工，那会儿年轻气盛，想着多赚点钱娶老婆，但我这个油嘴滑舌的性格实在是不省钱，周围来往的酒肉朋友也多，根本就没攒下什么。后来我谈了个女朋友，她不嫌弃我家穷，只要我肯好好过日子，就愿意嫁给我，连1分钱彩礼都不要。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，我自然两眼一抹黑就答应了。我女朋友虽没要彩礼，却提出要准备3金，而且还要1辆新车。我们家确实能满足3金，但买车实在是没那个能力。当时日子最宽裕的就是我大姨一家，大姨夫在新疆办了2家公司，挣了不少钱，但是他好像看不起我们这种穷亲戚的样子，对我们的态度总是冷冰冰的。我爸去找他借钱买车，他就一句没钱，并说我们没那本事自己去挣。这话直接让我爸很难堪。后来老爸还一直自责，说不该找他开这个口，但我不知为何没觉得大姨夫有什么不对，也没恨他。后来我女朋友也说，车的事以后有钱了再买，但不能忘记结婚那天，大姨除了常规的随礼钱，临走时还单独给了我媳妇1万块，嘱咐她千万不能说出去。她还对我说，记住大姨夫的话，要靠自己争取，天上不会掉馅饼。这话我记到现在还清清楚楚，好像成了我的座右铭。此后我和大姨就几乎没联系过了。2010年之后，再也没有见过大姨一家人的消息。妈妈说，你外公外婆都去世了，咱们家就这样散了。你大舅一辈子没出息，二舅是文盲，只有你大姨赚了钱，但人家瞧不上我们这种穷亲戚。我也开始质疑，大姨怎么能这样，自己亲哥哥去世都不回来送最后一程。但转念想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，既然没回来，肯定是有原因的。这几年我过得很艰难，还房贷，抚养2个孩子上学，都是我一个人的担子。表哥全家3口意外去世后，二舅单身一人，没有能力料理大舅的后事，只能我回老家帮忙。妈妈让我早些承担起这个家的重任。大舅下葬那天，大姨给我转了1万块钱当丧葬费，但没有回来。我开始怀疑大姨是不是真的不把我们当亲人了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大姨不会是那种人，总有自己的难处。就这么过了好几年，我的生活依然很拮据，2个孩子入学都需要高昂的费用，作为外卖员的我确实承受不起这样的压力。这年清明后不久，大姨夫突然打电话过来，说他来这边出差，想在我家住一段时间。我很惊讶，好几年不联系，突然来这一出，还以为出了什么大事。我家不大，一家4口已经住得很挤了，但还是腾出了主卧给大姨夫。这1个月我和妻子只能挤在客厅的沙发上凑合，大姨夫也没说什么谢词，我尽力给他一定的招待，毕竟是自己的亲人。1个月很快就过去了，大姨夫说事情都处理好了，要回新疆了。他临走前让我去看看冰箱背后，我有点尴尬，那里好久没有打扫过了，但又不好直接在他面前去看，我就说等他走了我会打扫的。大姨夫自己离开后，我检查冰箱背后，发现一个档案袋，里面有一封大姨夫写给我的信，还有30万元现金。信上说这些年他没资助家里，也是想让我们学会自立，不是看不起我们。他还说过些年会和我父母一起回老家养老，最后夸奖我是个正派人，承担起了这个家的责任，让我遇到困难要主动说，会资助我们的。我激动得热泪盈眶，原来这些年大姨都一直关心着我们，只是想试炼我们，让我们成长。后来大姨还打来电话，跟我聊了4个小时，
这才把他对我们家每个人的爱都说了出来。我这才明白，其实这只是大姨的一种考验，她并没有不在乎我们。不管怎么说，我还是很感激大姨夫的。这一番关怀不仅解决了我儿女的学业问题，更温暖了我们整个家族的感情。打通那通4个小时的电话后，我和大姨的关系突飞猛进。她开始经常打电话过来关心我和孩子们的近况，有时还会视频聊天。我也会向她诉说自己工作生活中的点点滴滴。有一天视频时，大姨说她最近手头宽裕，想再资助我一笔钱。我犹豫了，毕竟大姨夫已经资助过一次了，但大姨坚持要给。最后我们商量着，作为孩子们未来教育基金的预存款，定了一个数目。大姨不仅经济上给了帮助，精神上也一直鼓励我。我工作压力大时，她会给我讲她创业时的艰辛历程，让我坚持下去。我遇到其他家庭问题，比如和老婆吵架，她也会细心地开导我，让我学会体贴。就这样，我们像普通的朋友一样聊着天，认真交流着心里话。她时不时还拿自己的经历开玩笑，让我忍俊不禁。渐渐的，我发现这个大姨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人，只是她不想家人依赖她，所以一直保持着距离。现在终于捅破那层窗户纸，我们的感情越来越亲近。我也在反思，人不可以貌相，不要随便判断一个人。我以前怎么就想不通呢？大姨当然不会漠视自己的手足兄弟。现在我要学着包容体谅别人，不要造成误会。这就是大姨教给我的人生道理。我相信以后和大姨的联系会越来越密切。她说过几年要回老家养老，到时我们一定常来往，让这份长辈晚辈的亲情越传越远。记得关注我，主页更多相关内容，感谢您的观看。